各位网友，大家好，欢迎来到报明说。这期话题我们说一说美国的所谓的新华盛顿共识到底打了谁的脸？美国政府从特朗普时期就发起了对华贸易战和科技战，但是并没有取得理想的预期效果。即使在半导体领域，中国暂时有部分企业遇到了发展的困难，但也正在酝酿着整个产业链的突破。反观美国对华政治和经济政策陷入了混乱。虽然反华是总方向，但是美国政界不知道怎么做才能够阻止中国的崛起。最近美国政府的2个重要官员试图将对华经济和政治政策明确化。美国财政部长耶伦的讲话本来应该围绕着金融和经济，却处处提到国家安全。他把美国的对华制裁措施解释为美国国家安全的需要。而美国国家安全顾问沙利文4月27号在乔治城大学布鲁金斯学院讲话，本应该是围绕着美国的国家安全说事儿，但是通篇却在为美国政府的经济政策制定战略。更令人称奇的是，他所阐述的理论和政策处处在打脸我们中国的某些公知和所谓的自由主义经济学家。沙利文认为，拜登2年前上任的时候美国经济面临着4大挑战。一是美国的工业基础被掏空，长期以来美国经济界以市场效率为名，将战略物资生产的整个供应链转移到了海外。深度的贸易自由化并没有促进美国出口商品，反而使得半导体和基础设施等重要部门萎缩了。中国的某些公知和自由主义经济学家可是一直在鼓吹市场效率和贸易自由化至上的，这怎么会有坏处呢？二是如何适应地缘政治和安全竞争的新形势。中国的崛起让美国不但失去了在钢铁等行业的优势，而且在清洁能源、数字基础设施和先进生物技术这些未来关键行业上也无法保持优势。他认为中国政府的大规模补贴是造成中国占优势的主要原因。这就很奇怪了我们中国的公知和自由主义经济学家可是一直认为政府补贴是无法造就有竞争力的行业的。第3个挑战是气候危机的加速以及公正高效的能源转型的迫切的需要。但是美国偏偏在新能源领域落后于中国。第4个挑战是美国面临着不平等及对民主的损害的挑战。沙利文认为，国际贸易的增长并没有惠及美国许多工薪阶层，并使得美国中产阶级节节败退，而富人的收入比以往任何时候都要高，尤其是中国冲击对美国制造业的一些领域造成了特别严重的打击。因此沙利文希望形成新的华盛顿共识。第一，要用产业政策为美国工业奠定新的基础。实际上，从 DARPA 的项目到互联网的发展，从 NASA 的项目到商业卫星行业的发展，美国的产业政策一直在悄悄地为美国工作，而且成果是显著的。芯片和科学法案和通胀削减法案都在为美国的芯片行业和新能源行业提供补贴，这些都是美国新的产业政策。第二，要与伙伴合作，确保他们也在提升能力、韧性和包容性。沙利文大言不惭地说美国将毫无歉意地在国内推行产业战略，但也明确承诺不会把朋友抛在后边。这是典型的既当婊子又立牌坊。中国不是美国的伙伴和朋友，被排除在美国的产业政策之外，那是意料之中的。但是美国的电动汽车补贴不给韩国汽车企业，并且强迫台积电和三星在美国办厂，还要上交客户的数据，这是不会把朋友抛在后面吗？第三，超越传统的贸易协议，创立创新的新国际经济伙伴关系。以前的国际贸易体系的焦点是降低关税，下一步美国将把注意力集中在全球劳工战略上，通过外交来促进工人的权利。看来美国又要打人权牌了。第四，动员数万亿美元的投资进入新兴经济体，用所谓的全球基础设施和投资伙伴关系来对抗中国的一带一路。但问题是，美国政府有钱吗？自己还要提高债务上限才能混下去，动员谁的数万亿美元呢？沙利文在这段讲话中首先质疑了市场能够高效配置资源的经济理论，又批评过度的发展金融业对实体工业的伤害，并指责中国搞产业政策，然后说美国也要搞产业政策。这就让我们中国的自由主义经济学家们情何以堪呢？我们不禁感叹美国也开始施中华之长计了。
沙利文阐述的美国新经济战略能成功吗？我觉得还是先想想怎么度过眼前迫在眉睫的金融危机比较实际。好，这期话题我们就说到这里。